大 S 和汪小菲的恋情从两人好友安以轩的生日派对上开始，大汪恋高调的进行。而据传安以轩呢，其实暗恋了汪小菲5年了，还为此呢伤心买醉。安以轩呢一个月内2度被媒体拍到和友人喝酒，疑似呢借酒消愁。安以轩为了这个事情大声喊冤，直说他可能是全台湾和汪小菲最熟的人，但是两个人认识5年了，从来没有暗恋他。据了解呢，安以轩还打了电话给汪小菲抱怨说：“本小姐这辈子没有暗恋过别人。”你凭什么呢？让好友汪小菲听了也哭笑不得，赶紧的安慰他了。